天天快点，你可累了，你那个徒弟又翻车了，快快点！哎呦我的妈！过来，看一下，哇，你给我开成这个呀？人还是白人？啊？我太难了。不是真能挨这？挖机恁小，反车恁大，谁叫你就这样上来？一点安全意识都没有，烦死了！幸亏人没事，挖机翻了不碍事。你人要是跳不下来，看这咋弄？咋弄啊？咋弄啊？天天光惹事来着，今个不是你翻车，明个是你翻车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今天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对着钢琴说话？别人在玩游戏，我却背着 ABC。我想要一台大大的飞机，却得到一台旧旧录音机。拿着那钩，去上去，看那个眼里头啊，看那个挖机那个眼里头。先将这个绳子挂这个地上，带过来，带过来。退后，我要开始装逼了。我的妈，又翻车了！甜甜，快点！那前天那女徒弟又翻车了。又翻车了！哦，你快点！哎呦我勒个老天爷！哎呦！师傅，看他们上来，咋能来这？师傅，咋能来这儿啊？我不小心就挖机开翻了。咋给我开翻了这大屏幕？你能看见这个钩吗？我倒着走嘞，我想那个出去的，我倒着出来了，然后没看见那个坑，直接让我看里边了。开个挖机。有人！不知咋的，咋想办法出去了？我那手半天了，都出不去来了。小朋友，哎，这小妹都蹬直了，还咋管出去啊？这个。下来，看你弄的啥人？天天开挖机不看你的路，咋开来都这？看啥看呀？看，反正跟那看不行。早都快掉下来了。爱你我活该受着冷漠，怎么做怎么过，正月才不会寂寞，怎么活才能挣脱开思念里的枷锁？该如何我怎么做怎么过，正月才不会寂寞，怎么活才能挣脱开思念里的枷锁？该如何忘记你才能够得到解脱？思念被人摁着没结果。
乖乖来，快快熄火先，熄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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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天，快！吵着了干啥？吵着了吧？电人了哟，啊！快！咋弄着？救援嘛！该来。咦，我的妈！停电！快点！那个土地有坏人了，给他啊！那个土地有坏人了，有坏人了！快！你看来着，有那个老天爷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几个哪儿去了？那几个停！卖果园了，卖果篮去了。谁让他卖了？教练，还教练让他卖？我看还是那几个坏事，天天光坏事嘞。娃就没有写我的工作吗？小朋友，天天坏事。Hello, it's me. 说的。年轻人要拿得起，也要放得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小朋友，哪来钓着？钓鱼的？领导你来了吗？领导，我咋来了？那车停到哪来？不干活？这不是下班了吗？然后叫电工班等于装上路，没有不耽误干活。哎，不是这事儿就是那事儿。你不能车来挖些破的，人不是拿坏就是拿坏，不能换车要换人。都这还给这点想换人嘞，我都不知道你咋想嘞。工程款我都没给你要，
你有什么可豪横的？不是这事都那事，戴个白帽子，戴个红帽子，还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了。妈的，不给你干了，上边去！哎呦我的妈！烦死了！哪里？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我操，无情！现在过来。咋回事啊，老板？咋回事？跟你说，今个不让搁这过。你叫水果压坏了，我跟你说，你车赔给我，你热来赔给我。老板，这出门在外都不容易，咱通融一下吧。我太难了。通融你？啊，我通融你，谁通融我？就这一根烟，你要打发我啊？你要过一钟，飞过去。你有什么可豪横的？你个小看阿米，你戴个白帽子，你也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了。烦死了！我说我开过去，我都管开过去啊！我飞过去都管飞过去啊！站面去！你谁呀你？你叫我站一边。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吃饭吗？一二，耶！问问他给这的。还破兜子啥兜子？连我都能断俩。这不碍事，这是马上咱修理一下就行了。修理一下。咋修？不碍事。人哪个工地？一个破兜子给我搭好这，跟你说，工地给我养活了，车人扣着，兜子人扣着，我10分钟之内给你解决了这个事儿啊。那几个用手在哪了？你看看。小子，俺弄不动啊，要不然你给俺搭把手吧。咱几个一块抬吧。还给你搭把手来到这儿，能用挖机解决来，非得用手，挖机都白教人的了。去3边过去，不能拿了。
哥这顾着。哎呦我的妈！他奶奶个棒子，连轨板又掉了，又接了个大活。这次看到场地情况了吧？我的个乖乖儿，再走一步非把司机掉进去不行。这家伙非要考验我的技术，那我可要展示了。大哥这顾着。好，我停。